彰化重灾区出现了全台最小的确诊个案，只有10个月大的女婴。她平常由阿公阿妈带，阿公阿妈抱着她去参加歌唱班的活动，还不只是阿公阿妈抱而已。那因为这个孙女啊很可爱，都会跟着阿公阿妈到歌唱班去。啊，因为很可爱，所以就是所有歌唱班的那些阿姨啦、叔叔啊、伯伯啊，都会抱她。哦，所以在这样一个全聚的条件之下，他后来确诊了。别人的孩子真的不要乱抱，因为大家轮流抱，病毒也传染，孩子中奖了。另外还有1岁多的确诊个案，也是彰化的案例。爸爸妈妈带着他到普兴烧烤店吃饭，就和葡萄批发商大儿子同一个时间，长时间共处一室，遭到了传染。孩子在餐厅里面吃饭，他也喜欢这样子活泼嘛，所以这样子跑来跑去，共处一室，没有戴口罩，餐饮超过1个小时以上接触，这个风险非常高。彰化20号新增6例，阿公阿嬷跟女婴3例之外，还有2名歌唱班成员的朋友，分别在果园还有泡茶聊天有接触被传染。葡萄批发商这个传染链好强大。是这个水果贩卖商总共有54案，我们整个这64案里面，这个水果贩卖商的传染链就占了84%，所以是非常大非常大的一个传染链。不过确诊个案从19号28例降到20号6例，卫生局评估及时防堵，个案迅速降低。现在亡羊补牢，确诊者足迹一一消毒。彰化市正彰化肉圆已经暂停营业，想吃北斗阿美香菇高丽菜饭也得再等几天，因为这些名店确诊者来过，暂时歇业。彰化县新公布的足迹，彰化市正彰化肉圆、普兴德记麻辣锅、全联20门市、北斗阿美香菇高丽菜饭、园林名人茶行、华城市场、元大永和豆浆、神王火锅，还有西湖的全国生鲜超市。因为烧烤店3个案例就是民众机警自己发现足迹重叠，卫生局呼吁民众如果有时间地点重叠又有发烧等不舒服的症状，记得就医检查。 TBS 新闻陈志忠、吴淑平彰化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BS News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同时用手机下载 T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焦点，等你哦。